咱即摆现代人足侪问题吼，啊嘛肩胛头酸痛吼，是毋是这种人足侪腰酸背痛，困袂好，佫牵涉着另外一个问题吼，大家捌听过无？睡眠呼吸中止，就是你咧困的时阵吼，呼吸会向变足浅，甚至敢若无你喘气安尼吼。咱的枕边人也是讲你的枕边困，敢若咕啊足大声，动跩声拢做无去啊，伊袂输敢若你无咧喘气安尼。阮来看病看20几档，发现讲吼，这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，其实牵带足侪。足侪人唔知讲伊其实有睡眠呼吸中止，伫遐酸痛啦，伫遐酸啦，伫遐忝啦，伫遐创袂好。